写吗？开始写没问题，写。来，准备，来写，3、2、1，开始。有人会写笑话的吗？你们写的什么？可以写祝福语，可以写希望找到好工作，可以写考上一个好大学。画一个太阳，画一个月亮，再画一个星星。预备，3、2、1，哈气，扔掉。好，再来一次。